2012年10月11日，瑞典文学院的常任秘书彼得·恩隆德在瑞典文学院的会议厅，先后用瑞典语和英语宣布将2012年诺贝尔文学奖授予中国作家莫言，并称莫言的魔幻现实主义很好地融合了民间故事、历史与当代社会。而就在前一年，莫言刚刚凭借自己的长篇小说《蛙》获得了茅盾文学奖这一国内长篇小说的最高荣誉。可以说，莫言在这一时期先后得到了中国与世界文学界的官方认可。但当大量没有怎么接触过严肃文学作品的观众被中国首位诺贝尔文学奖获得者的名头吸引，争相开始阅读莫言作品之时，却一下子被这位有点黄、有点暴力的作家搞懵了。批评和赞美两派的声音如潮水般的涌来，能让他自己不得不站出来开个发布会解释莫言凭什么能拿诺贝尔奖，让经典不再难读。哈喽大家好，我是绝缘，这期视频让我们一起来聊聊莫言和诺贝尔文学奖那点事儿。如果这期点赞过20000，我会继续为大家加更更多的文学类的视频，辛苦你点一点啦。众所周知，翻译文学是中西文化交流的桥梁，但谁能打桥上过，过多少得看译者的脸色。整个20世纪，中国学者翻译了西方的书籍超过10万册，而西方学者只译介了1000多册中文的图书，这其中文学更是占了少得可怜的份额。所以莫言的获奖不得不提一个人，就是美国著名的汉学家葛浩文。2012年，莫言问鼎诺贝尔文学奖的作品的英译本均出自他之手。用他的话说，莫言是中国的这名作家，他的作品是写给中国人看的，而我的目的是写给外国人看。所以他并不仅仅的是在机械的转译，更是融入了自己的理解，对作品进行了二次的创造，让作品更能被大多数的英语作家所接受。比如说，宁拆10座庙，不拆一桩婚，姥姥死了独生子，没有救了，这种大量的民间的俗语，亦或是项羽刘邦、三国水浒，这种对于中国读者来说耳熟能详，外国读者看着一头雾水的引用，他干脆就做了省略处理，减少了西方读者阅读的麻烦，防止他们读的时候要停下来看注释，情感被打断，保证了外国读者的阅读体验。而诸如《红高粱》中的“东北乡人万千，阵势列在漠河边”，于司令阵前站，一举手炮声连环，东洋鬼子魂而散，纷纷落在地平川啊，这样的说唱词儿，它则是很好的用英文的押韵加以了改编，给英文读者呢以同等的说唱体验。汉语中大量的双关词语的活用，成语的解读，修辞的运用，中文说话的那种夹枪带棒，甚至于阴阳怪气儿，想要很好的传达给西方的读者而不失韵味，难于登天。你可以很好的传达故事的情节，但实际上一个作家与其他人相区别的所谓个人风格，恰恰是在故事情节外用各种的词语、对话、特殊文化符号所堆砌出的我们称之为神韵的东西。这同样也是我们经常 get 不到世界文学大作的原因。葛浩文的翻译与其说是很好的还原了莫言，不如说是很好的再创造。所以论及莫言获奖的第一个原因，我们要清楚地认识到获奖的是西方读者眼中的莫言，而不是中国读者眼中的莫言。对此，莫言也曾在美国的演讲时给予了葛浩文先生工作高度的评价。我的朋友对我说，葛浩文教授翻译与我的原著是一种旗鼓相当的搭配，但我更愿意相信他的译本为我的原著增添了光彩。瑞典文学院的院士、诺贝尔文学奖的评委会成员谢尔·埃斯普马克在1986年的著作《诺贝尔文学奖内幕》一书中曾明确地指出，看似毫无逻辑章法可循的诺贝尔文学奖其实一直都会有某种倾向性。比如说新千年以后啊，大家就发现如果当年的获奖者是一个享誉文坛的大家，那么下一年就会爆冷。2000年的获奖者是还没有得到国际文坛认可的法籍华裔作家高行健，2001年转过头来就把奖给了英国最有成就的移民作家奈保尔，而2002年则是不为人熟知的匈牙利作家凯尔泰斯·伊姆雷，2003年则把奖颁给了南非最知名的作家库切，如此的循环。而另一个更为显著的规律则是英语作家与非英语作家的交替，2001年、2003年、2005年、2007年，冯丹树是英语作家获奖，
2000年、2002年、2004年、2006年、2008年，冯双树是非英语作家获奖。虽说瑞典学院的评委们的评议和表决记录都予以了保密，但很显然，语言的平衡、地区的平衡、知名和冷门的平衡都在他们的考虑范围内。而在莫言之前的2011年，获奖者刚好是瑞典本国的诗人托马斯·特兰斯特勒莫。虽然特兰斯特勒莫很早就享誉了世界诗坛，但自从1996年之后，诗人就始终与诺奖无缘。诗歌这种文体似乎一下子就在评委那里失了宠，并且由于诺奖早期啊过多的把奖颁给了瑞典本国的作家，招来了很多的批评质疑，以至于1974年之后，瑞典人甚至是北欧作家就再也没有获得过诺奖。2011年，特兰斯特勒莫的获奖算是一个不大不小的冷门。以此规律来推算的话，2012年我们要找一位长期诺奖的热门候选的非西方作家。最终，村上春树和莫言二者的角逐也印证了我们的这种推论。除了地域语系的考量，政治也是诺奖一个始终绕不开的话题。比较有意思的是，美国人民经常指责诺奖的评委因为政治倾向性不给美国作家颁奖，而中国人民呢，恰恰相反，指责诺奖评委因为政治倾向性给中国作家颁奖。美国自1993年女作家托尼·莫里森获奖后啊，就始终与诺奖无缘，直到2016年鲍勃·迪伦的获奖，而他还是一个音乐人啊，不是作家，美国人民就很气啊，莫非说我世界第一大国就找不出个作家来了吗？你们这些欧洲人啊，就是自诩为贵族，嫌弃我们美国是暴发户，不懂文学。结果呢，诺贝尔文学奖的评委，同时也是瑞典文学院的常任秘书赫拉斯·恩格尔，在2008年还真就亲自下场撕逼了。在接受美联社的采访时，公开说美国文学孤立自闭，他们很少翻译其他语言的作品，充满了偏见和无知，世界文学的中心是欧洲，不是美国。当然了，恩格尔成了口舌之快后，也很快丢掉了常任秘书一职。不过他的这一番言论也确确实实的让诺贝尔文学奖的节操碎了一地。欧洲中心论明明白白的把西方评委的傲慢呈现在了大众的面前。早在2000年法籍华裔作家高行健获奖之时，就有声音说他是凭借对中国政治的意见打动了评委，但是被评委会予以了否认，并且强调了诺贝尔文学奖不是要颁给那些带有中国历史和环境特色的作品，而是要颁给符合自主文学空间各种标准的作品。简单来说，就是他们认为高行健用中文融入了现代西方文学，重新建构了中国文学的形式。这个解释也让很多人不满意，直指这就是一种文学的殖民主义，本质上就是将世界其他区域的文学强行拉入西方的轨道之中。莫言的作品是好作品，但仅仅写出了好作品并不能让你得诺贝尔文学奖。和余华、贾平凹、王安忆等人的作品主题更多着眼于人性不同，莫言更加直面社会的敏感问题。莫言的魔幻现实主义用强烈的风格处理诸如计划生育、官场腐败这类敏感的题材，显然是符合西方对中国的猎奇想象，政治上让西方的读者更容易接受和受到青睐。尽管莫言宣称奖是颁给作家本人和国家的关系不大，但想必这话我觉得连莫言自己也不能完全说服。诺贝尔文学奖从来都不是一个纯文学性的评判标准，过去不是，未来也不一定，不然就不会将诸如托尔斯泰、卡夫卡、米兰昆德拉等一大批文学成就很高的人拒之门外，也不会让诸如丘吉尔这样的政客进入文学奖的殿堂。但仅仅一句政治需要就否定莫言所有的文学成就，则是更加不可取的。最后，让我们把文学的事交还给文学。莫言本身就是20世纪80年代中国新时期小说现代性转型的领军人物之一。虽说我们现在已经习惯了各种抗日神剧、裤裆藏雷，但对于那个年代相对单纯的人来说，《红高粱》中杀人越货的土匪兼抗日英雄余占鳌，这种故事无疑是极具突破性的。把好人当坏人来写，把坏人当好人来写，把自己当罪人来写，
颠覆了以往我们看到的在文学和影像中极具正面的抗日英雄的形象，将人物放置在了复杂的社会环境中加以挖掘，将现代性的写作手法引入了高密东北乡。在他的笔下，高密东北乡是一个最美丽、最丑陋、最超脱、最世俗、最圣洁、最龌龊、最英雄好汉、最王八蛋、最能喝酒、最能爱的地方。大量的丑陋、粗鄙、恶俗的物象背后是如查尔斯·狄更斯的《双城记》中，这是最美好的时代，也是最糟糕时代一般，用极端的严肃呈现极端的荒唐，用极端的残酷呈现极端的温柔。莫言从不避谈对外国作家的学习和模仿。莫言说，对我触动最大的国外作家是马尔克斯、福克纳和卡夫卡，后来又有了君特·格拉斯。而他也坦诚，正式发表的第一篇小说《春雨夜霏霏》就是模仿了茨威格的名作《一个陌生女人来信》。当莫言第一次读到了川端康成的《雪国》中一只黑色而狂逞的秋田狗蹲在那里的一块踏石上，久久地舔着热水这样的句子时，他会惊讶于狗、热水这些东西竟然能登大雅之堂。而当他读到了马尔克斯《百年孤独》这样的作品，又会为这些书如何传达真善美去教育我们的人民而感到深深的困惑。而这些在我们现代人看来似乎有点可笑的问题，对于刚刚摆脱了高大全和红光亮创作原则的作家来说，是一个非常严肃的命题。借由这些外国作家捅破了这张窗户纸的莫言，于1980年发表了一系列的中短篇小说，《红高粱家族》、《透明的红萝卜》、《球状闪电》、《金发婴儿》等等，把故乡、土地、河流、刁民、泼妇、痴男怨女、英雄好汉一股脑地推上了中国文学的舞台。与马尔克斯的魔幻现实主义带有更多的宗教性与神秘性不同，莫言的魔幻现实主义大多能让你看出清晰的批判对象和所想表达的主题，带有着一种中国人才能领会的所谓指桑骂槐的喜剧性和幽默感。例如《爆炸》中借由狐狸引路、狐狸炼丹的传说写人工流产，《生死疲劳》中借地主的六道轮回变成驴、牛、猪、狗、猴，最后转生为大头婴儿来写时代的变革、农民的苦难，《九国》中写检察官到九国市调查红烧婴儿案，最后却醉酒淹死在了茅厕里，来抨击官场的腐败。在这些作品中，莫言用戏谑代替了呐喊彷徨，我们经常会因读出了奇趣、淫伪、不正经而会心一笑。例如当你看到《生死疲劳》中投胎成了高密东北乡的狗协会总会长西门狗在月圆大会上发表讲话，在本月我们亲爱的兄弟藏獒不幸去世，让我们齐叫三声送他的灵魂返回高原啊，几百条狗齐叫三声，感动的西门狗眼睛湿润，这样的情节时，你可能会一边领会着莫言意有所指，一边发出坏笑，而在笑过后还会回味一下他的文字背后对历史、现实、人性的批判、悲悯与同情。莫言说，作家最大的财富是在寻求快乐的过程中遭遇的痛苦，而生死疲劳包含了我最重要的一些生活体验，这些体验基本上我们可以猜测到是很沉痛的，而借由喜剧化的手法表现出来，无疑让痛更痛，以乐景写哀，以哀景写乐，倍增其哀乐。当你知道了这些，你再回头看我们一开篇说的诺奖给他的颁奖词，莫言的魔幻现实主义很好地融合了民间故事、历史与当代社会，我相信你也大概能领会到这句话的含义。虽然从结果论的角度讲，可能莫言的作品就是因为表现了中国的一些不好，引发了西方读者的兴趣，但如果从超出本国的名声获得其他国家读者接受和欣赏这一角度去看待莫言的高密东北乡系列小说的话，它确实能够当得起中国当代文学第一个世界文学作品这样的名头。在莫言获奖之后，他的作品被放到放大镜下，被人各种加以分析和解读，可能各种的观点很难浓缩在这样一个十分钟的视频里，我只能从凭什么莫言能够获得诺贝尔文学奖这样一个小小的剖面帮你去简单理解。但正如莫言自己所说，一个作家一辈子只干一件事，就是把自己的血肉连同灵魂转移到作品里，所以你也不用听他说些什么，或者也不用听我说些什么，你去莫言的作品当中找就足够了。
今天这视频内容就这么多。那自从人间失格那一期我喊出了点赞过20000就出一期莫言的视频之后，然后每一天都活在拖更的痛苦里，那生怕各位想起来说，哎呀，莫言怎么还没有更啊，跑来质问我啊，取消3连啊。所以这期无疑也是我自己的一个解脱。如果你觉得还可以，就帮我点个免费的赞呗，让这个视频能够推荐给更多的人。我是觉，我会每周在这里给你分享我对这个世界所知所想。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欢迎点击关注。我们下期再见啦，拜拜。